好长时间没有见面了。这是我们 Richmond Hill 的一个 basement 装修的一个工程，这是一个basement 的全部装修，包括各种水电气，甚至暖炉的移位等等的，我会带大家呢一一看一下。首先呢，下楼以后呢，我们这边我的右手这儿呢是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房间。那么这个房间呢，现在呢就是说已经其他的像这些保温棉呀，这些 framing 都已经做好了，射灯呢都已经装好了，就需要这个顶上 drywall 一上以后呢，装回去就行了。这儿是一个 closet， 这是一个卧室，没有什么太多的工作。那么这个地方呢，因为有个主下水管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地需要被打开。然后呢，因为我的右边呢会有卫生间，所以说呢，不管是从 sink 或者是 toilet 或者是 shower 这些地方呢过来的污水呢，都需要呢接到这个地方。那么这个地方呢，因为现在呢底下呢是这种这是地下室的水泥地板，是吧？这要被打开。这个在 Home Depot 呢会租一个很大型的叫 jackhammer， 那么那样的话呢才能把这个 break 以后呢，当然这里面都要有坡度，是吧？这边是会打得很深，然后呢那边呢会有一个斜坡下来，这样呢保证呢排污啊。然后呢很快的看一下这个卫生间。那么这个卫生间这儿呢，这是一个洗脸池，是吧？然后这儿一个 toilet， 然后这边是一个 shower， 这个是 track。到时候呢这个地方呢会做一个很小的一个矮墙，然后呢上面是玻璃门，这基本上都是这样的安装。当然这些地方呢都会装保温棉进去的，凡是靠着外墙的地方都要加上保温棉啊。这是一个卫生间的一个大概的一个情况。那么现在呢，你看室内的卫生间，室内呢它都是用就是说所有房间的室内呢都是用这种PVC 管，是吧？这是红的是热水，白的是冷水，当然也有蓝的。然后呢，这是 rough-in 的电，最主要的就是水电还有下水的工程呢，这是比较大。下面呢，我们过来看一下这边，这儿呢原来是会有一堵墙，这个地方原来是有一堵墙，只是这儿留了一个门。那么现在呢，把它打通的这个柱子到时候包一下就行了。然后整个这边呢，大家就会看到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大厅，可以放乒乓球台，也可以放这个 pool table， 就是台球，是吧？台球桌这是我们的主配电板。就说到电这一块呢，就是说有一些值得注意的，就是说呢，大家看到这个很粗的白线，因为这个里面会接一个做饭的炉子 stove 和 oven， 是吧？那么这个线呢很粗，这种线呢1尺几块钱，接到那边呢60几尺呢几百块钱，光这一根线就几百块钱。这个线呢是接 dry 的干衣机的，那么这个呢稍微便宜点，但是也不便宜，也是接过去也是50-60尺，也是100多块钱啊。这是电里面呢，就说呢我们也就不太详细的讲了，因为这是电的专业，我们也没有必要，就说这是一个配电板，大家知道就行了那就说墙壁呢没有什么，就是说呢做了这个 stud 以后呢，加了保温棉，然后呢一定要加这个布，是吧？这个这是防潮的布然后呢外面再钉 drywall 钉到外面就行了这个是比较简单的，没有太大的技术含量。然后顶上呢，你看这些线头，这线头呢都是预留出来的射灯的位置，因为我们顶上呢会有2排射灯，一排大概是7个还是几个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是7个，对，所以2排这应该是14个射灯那么地下室呢，还有一个需要处理的呢，就是所有这些管线呢，这些东西呢，怎么处理呢？就是用这种 box 呢，要把它包起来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就是说呢，我们要最大化的利用空间的话呢，这个 box 呢就要包的呢，要尽量要让它高起来，是吧？而且不要包的太大。
你看这个地方呢，包这么高，那么这个地方呢就往下 drop 了一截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没有办法，这些暖气的管道呢它下来了，我们都是贴着边上来包的。当然这个地方呢 traffic 会比较少，是吧？因为毕竟靠边嘛，所以说这还是可以接受的啊。那么这就是 box 的处理，就是说我们的装修团队呢，就是说呢，要把这个 box 呢尽量要处理得很好，让它呢让这个高度呢最大化和空间最大化啊。不是说有些人可能为了省事 ，OK 取一个最低点，然后呢把它都这样包过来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这一块呢低下来呢没有必要呀，因为上面没有任何管线。当然对师傅来说呢，这样更简单。这个就是说呢，装修师傅呢，他的做工细致不细致，就在这儿可以体现出来。然后呢，就说呢，有一个大的一个改动呢，是在这儿，原来的暖炉和热水炉在这个位置，基本上是这样的一个位置。所以说呢，暖炉的位置呢，大家可以看到是在这个位置，在这个位置。那么我这个里面呢，我们计划的是要做一个厨房。那么暖炉在原来这个位置以后呢，把半个门都已经挡住了，这就很不好处理。最后怎么办呢？只好呢把它移到这个位置。大家看，移到楼梯底下这个位置以后呢，占了很小的空间。当然，这个移暖炉呢，也一个是要请这个 license 的这种冷暖气的这种师傅来移，这个费用呢是不低的啊，光移这个就得3000多块钱啊。然后呢，这儿呢做一个房间，把它暖炉呢弄起来，再就是给这个里面呢可以加一个洗衣机和干衣机的位置啊。这儿可以放一个洗衣机，然后这个放一个干衣机，干衣机的电，那么干衣机的排风管呢会从这儿出去，是吧？出去呢接到墙外，从这个 box 里面进去，这些都预留好了，接过去啊。然后呢，这是洗衣机的冷热水上水，热水冷水上水，然后呢这是下水，那么下水这儿呢接一个弯管防臭，最后呢。这个地呢也是被打破，用 jackhammer 打破呢，然后呢那边是另外一个下水管，把它排过去。当然这都是要预留坡度啊什么的，都必须要做到这些啊。就说呢，这个打破的这种水泥地面呢，就这么2寸多厚，是吧？2寸厚，这个地面以下呢全部是 gravel， 就是小石子，这么大的1寸见方的石子，所以说呢下面有空间呢，到那边呢要挖得很深，是吧？要有一个坡度下来，然后呢这边呢就是一个厨房，那么厨房呢这个就是说呢它的排水呢就是这样的，因为洗菜池呢它都在地面上，是吧？然后呢这后面有 cabinet， 就是有厨房的橱柜，所以说呢它不需要挖到地里面，它就在这个离地1尺高的地方呢把它排过来，从这儿排下去。这是 sink， 是吗？我们的洗菜池底下防臭弯管。那么这个地方呢是会预留这个洗碗机的，将来这儿准备是做一个岛台，这是一个岛台，底下呢是洗碗机，是吧？这洗碗机的电呀，这个热水呀，都已经预留好了。然后这个地方是一个洗菜池 ，OK。然后呢，到这儿呢，大家看到这电已经留好了，这就是刚才我们看的很粗的那一根线，从那边配电盘一直要接过来，接到这儿来，这是我们所谓的这个3相电，是吧？3相电。然后呢，这儿是一个炉头，台面过来，炉头，然后呢，在这个角呢放一个冰箱，这个角放一个冰箱，所以说这个应该是一个很宽敞的一个厨房，一个全功能的，是吧？冰箱、炉头、洗菜池、洗碗机、抽油烟机，当然将来台面上放微波炉啊什么都有。然后这儿地方呢做一个中央岛，做一个中央岛。考虑到这个上面呢，因为
坡度呢，这个高度呢不够高，所以说呢不会像岛台上面做一个掉下来的灯，只是做2个或者3个射灯就行了。这就是这么处理了一下。然后呢，大家看到这一块呢是比较低的，是吧？这是没有办法，因为所有的管线啊，你看在这儿很集中啊，特别是这些暖气的管道呢很集中，那么这个只能是做到，这就是最低的可能了啊，就是说这个不能再高了。但是呢，我们还想留一些更多的空间，怎么办呢？到这儿呢，你看到这一块没有什么管线了，那怎么办？我们把它再抬上去，是吧？哎，这一块呢又高起来，然后呢上面有2个射灯，那么这一块呢就会不压抑啊。这是关于厨房和这一片，因为这个地方的一个主要的功能就是一个通道，所以说呢，当然个子太高的人感觉会有点压抑，但是呢，也是没有办法，因为这种老一些的房子呢，它总共就不到8尺高的这个顶，还有各种管道只能掉下来，啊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这一块就算完了。那么这儿会有一个比较大的门，可以往这边开，是吧？这个门呢会往这边开，2个呢尺寸都是量好的，就说2个同时开也不会碰到一起啊，这就是这样的。然后呢，最后就是到这边这一个房间。那么这一个房间呢，娱乐室或者叫媒体室都可以，是吧？那么这样的话呢，在顶上呢，到时候预留一个这个放 projector 的一个 box， 是吧？可以固定 projector， 把 HDMI 线呀、电源线呀都会留到这儿啊。如果有音响线的话呢，音响线呢，比如说前置音响、2个后置音响都要留相应的这个预留的这种线，这种小圆孔啊。这一期的节目呢，基本上就到这儿，给大家给了一个完整的这个地下室的装修的，这是一个half done 的一个 project。等以后呢，完全 finish 以后呢，我们可以再做一期节目。好，下次见，拜拜。多村安家，我想了解一下多伦多每个地区房子的特点，你能介绍一下吗？多村安家，我是加拿大留学生，请问在多伦多买房需要哪些手续？多村安家，我想问一下，什么是抢 offer？ 抢 offer 需要注意哪些？有什么具体的流程？多村安家，我想多村安家，我是加拿大留学生，多村安家。